人才们晚安哦。后学要报告就是我们下个月的导读的排序啊，在我们的群组里面有如果不行或者是需要调换的，在群组上面 tag 后学会帮你们换哦，感谢。各位点传师，姐已经9点了。OK， 后学准备了。好，谢谢思婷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在我们读经之前，麻烦各位前贤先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者莫为言，习乎人间不是孝。唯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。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至得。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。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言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落孝来幼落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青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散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国力超9天。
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炉灵山地，拈花印证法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俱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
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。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轻则莫回言，其乎人间不是孝。唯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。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至德，天将孝子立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颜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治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山前对何同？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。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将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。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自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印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
是所是所致导。圣词昭格采纳。圣词圣词昭格昭格采纳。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也感谢诗婷。后学今天导读到这边，感谢大家。好，读得好棒哦！谢谢雷安姐导读哦，谢谢，也谢谢晚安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谢谢。哦，谢谢啊，雷安主任，感恩啊，感恩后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哦。哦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大家晚领任、安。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，优秀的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哦。感恩感恩。